古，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辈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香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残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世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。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林，了却人生生死路。济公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吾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雀出邪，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济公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济世群生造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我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得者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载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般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尽关照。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止于至善离苦轮，26首1，武器朝元一骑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。尊者本罗汉，丈6金身照世间。济人行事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勿拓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支，觉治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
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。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。理政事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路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是龙及公谷，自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澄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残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佛经，功名福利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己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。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路。济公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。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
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手机没电了，要重开啊！没电要充电呢。部分经文网络不顺，有的没有念出来，没有声音出来了，可有念那个声音没有出来，这个网络不顺造成的。